此时此地你不应该干嘛求个婚呢、啊、快点俺家儿子叫我给你晨曦偷偷给俺爸妈订了套婚纱照年轻的时候没有机会拍劝公公婆婆结婚32周年今天赶紧给他安排一套你给俺妈讲我就睡发吧妈我带你去拍照你们练天一起拍就行了呢不一样呢走赶紧换衣服阿爸在屋里带两个孙子看看他什么反应阿妈刚才看中一套婚纱照妈妈你配合一下子俺不去啊哎呀你赶紧不带你要不这就换别人了啊妈，衣服都给你挑好了。我怎么放能穿下？能穿下。现在先化化妆啊。对，化妆化妆化妆，化漂漂亮亮的。出来快，再化一步漂亮。快，你也来化个妆，快。我也化妆、啊。哎呀呀，快点吧你，化漂亮。这是俺爸50多年以来第一次化妆，唯一点就是头发没给你染。变得真帅哟。现在轮到小妍妍了。打打粉底，顺便白了一个度啊，双眼皮都贴上了，偷偷的精装油啊。这回没打扮这样的，好看的。漂亮吧？漂亮。两个人摸雪肥。亮眼们，你太帅了吧！现在。可以哦，你也准备一下，等我还有全家福啊！哎呀，这也太帅了吧！快准备拍照，这两个小家伙也好帅呀、啊！你怎么这么帅？当然了，我也嘎嘎帅，看多板正。你这个婚纱穿的啊，又要结婚了吗？这样看他是不是有点配不上我了？给爷爷弄了个发型，你看跟我像不像？像。两包泡面，方便面，泡面是不是？帅吗？是，都不像妍妍了，像变了一个人。不用打自己呢，这不是做梦呢，你就这么帅，把自己打醒啊！偷偷看看我爸我妈，哦、太帅了！此时此地你不应该干嘛？求个婚呢、啊？快点！俺家儿子叫我给你，你也太艰难了吧？啊，你认证手下来了，就这么艰难是吧？他们俩看看是不是越来越像我了？是的，就是通完发型。哎呀，你眼睛戴上，小博士。轮到我们一起拍全家福了。拍着拍着拍睡着了，怎么办呀？这件衣服也好看，您是给阿爸阿妈的光，又穿了一件秀禾服，感觉又结了一趟婚。走，拍丫头。